We done the electrical, plumbing, and heating rough-in. Let's go one floor at a time. The basement. Hey. The furnace, water tank. Now let's go to the second floor, first floor.3楼，现在你把线一会儿断上去，那你看3楼，我告诉你，这样做的。这个机构的话，基本上，多大几个？你看这线到这儿了吧？啊，你把这块打通，到这个位置啊，到这个后头这块有合上的，到这位置你拿块木板，正常找块木板撞这个，把那线穿过去，然后呢就穿跳到这儿了，OK，跳到这儿，然后跳到这儿，然后这块跳到这儿。这俩你都给抬出来，在这块儿那个，好，这俩都抬出来，这俩，就是这会儿没这会儿多少？打到这块儿之后，你这钻透它，这块儿这以后还得有水量，其实它这个不在这儿，这看你是几根梁。如果咱们的电线这么宽。